前首相敦马哈迪早前发出律师信，要求现任首相呢杜斯里安华撤回他上个月在人民公正党代表大会上影射马哈迪敛财的言论。不过安华的代表律师昨天已经回应，安华已经准备好针对他发表的敛财论在法庭上面对敦马哈迪。敦马的代表律师今天随即表明，收到对方的回复之后，敦马已经指示对安华采取下一步法律行动，一旦入禀司法程序就会对外公布。也是公正党主席的安华上个月在公正党特别大会时呼吁马来人不要被那些自称捍卫族人权益实际上却只顾自己的领袖愚弄，还有那个人在掌权22年又22个月之后却感叹马来人失去了一切。马哈迪教后对号入座，挑战安华证明指控不果后，3月27号发律师信给安华，要求安华撤回言论，否则将采取法律行动。